Hello， 大家好，我是盖伊。哎，台主，台主，我们今天两位来到一个咖啡厅，听说这边有两位武术国手。然后你不是说要拍 PK 计划吗？没错啊，就是来这边跟他们 PK 排球啊。这里有排球场？那有什么问号？哦，是这个。哎，那我也有准备双截棍。我们可能现实打排球，可能打不赢。不是，不可能赢，不可能打得赢国手，打赢国手。对，所以，我们今天那不知道游戏里面打不打得赢？我觉得有机会，有机会试看看。好，那我们废话不多说，就直接请到我们两位排球国手到现场。嗨，我们的李乐，大家好。我们牛姐 ，Hello。那两位知道我们今天要来做什么？没错，我们就是要来挑战你们两位的台球专项。有，我们准备好了。准备好了。嗯，那我们就一人一支，准备来比赛吧。好。但我想问一下，就两位，你们之前有玩过任天堂的台球吗？其实我自己是有玩过一两次，就是陪家人玩玩。确定呢？确定啦。一两次，陪家人玩玩。这个人很皮耶。我真的只打过两次。真的只打过两次。真的只打过两次。所以我们是有机会，可能可以在电动里面一排球国手。很有机会啊！不知道它跟排球的还原度有多高、啊。其实蛮拟真的，就是起跳啊、timing 啊、扣球啊，蛮像的。那想问一下，就是两位现在还有在比赛吗？我现在是现役的，对，我还有在继续比赛，像明年切点赛十月就开打了。对，然后我是台北金华的12号，大家可以支持我。那你是打什么位置？我是举球员。举球员，举球员是不是整个场里面可能思虑要最细腻的？你要很了解你每个队友他擅长的东西是什么。对，所以你要很好的作用他。对，其实盖伊你很了解举球员，排球少年也是有看的。那想问一下，牛姐是打什么位置的？我已经退役了啦，然后现在在台北金华做执行教练。那曾经是主攻手，就专门在攻击打四号位的主攻手。嗯，所以等于其实如果你们两个一起在场上，就是他拖给你，然后你直接我接给他，他拖给我，然后我来杀球得分那一球场上就你们两个玩就好了。还有四个啊。好了，认识完两位，刚好今天那个主攻手，主攻手。举球员都在，然后都在了。那我们今天就打这个二对二的排球比赛，是不是刚好？对，我赢了，含金量最高。我们赢了。我没有要讲这个，我没有讲这个。万一输了就不会讲了。没有没有，万一输了是合理的。好，希望呢，等一下不知道我们可不可以在游戏中就看到两位精彩的默契配合的表现。太期待了，太期待了。好，那我们就比赛开始。Okay. 我们今天就三战两胜，好吗 ？Go， 好，来喽，好，暖身，你真的加油，你哎加油，真的，好，来喽，发球喽，好，你接，我们的台球国手都真的有准备动作，我再说，打到防盗球，没问题，拖，漂亮，哇，快。好球！哇，好球！
会被封锁。抓到。那第一时间来补一下。哎，这个等一下，这是有考究的。他跳起来的时候，他这样一抓，好像是有用的，他真的有。没错没错，有，我有跟着你扣球的地方拦网。太不可思议了吧！我们现在就这种目标，不要说我们破蛋。
天做球做到他打一个甜蜜点，完全拦不住啊！哇，他这个转直线烧在那个线上，我一点机会都没有。耶！虽然说三战两胜，我们已经输了，但是我们把第三场打好了。没问题啊。有点感觉，你对，你两场你看到了什么？我不是看到两个五分，我是看到零三。会不会等一下？我们就哎，太棒！脚本写好了，好，那就请两位再陪我们两个玩一下。没问题。玩这个会上瘾。那也要跟国手打，特别有斗志，特别想赢。对。我来。好。有照剧本了，有对对对，我们已经完成了六分之一，收起。Oh!
都还有在移动，尤其那个杀球，不知道为什么那个二头火焰、哦，不知道为什么我们第三场可以，老实说有的，没有的，但是你那两球看起来很像收了钱，我真的被影响了。因为你们这扣球 timing 很奇怪耶，我觉得你们来乱我节奏的，害我笑到我。你连续两球 ，Hello， 球就两个外边。其实真的是故意的，就是我刚打到第二场的时候，我不是说我好像发觉了什么诀窍吗？因为我发觉我第一场是按照我看排球比赛的那种节奏在打，他们完全知道我要干嘛，所以我的球就很容易被他们拦到。我看了你几次打球，他们完全掌握不到你的节奏，那我在学你，你在学我，我该跳的时候不跳，等很久，然后到最后来不及，随便一戳，反而坏了他们的节奏。浑然天才，对，那个是一种天才。好，那今天的这个 Switch 算是一个小小的赛前赛的概念。为什么这么说？因为我们即将呢会跟我们的排球国手。真的来一场排球比赛，比赛对他们那边会排球比赛，那我们这边呢就好好练习。总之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就是我们会真的站到排球场上，我们就会真的站到排球场上，然后跟排球国手来较量一下，看一下他们在排球场上真正的杀球到底是长什么样子，真正的脱球是长什么样子，看一下我们能不能学到一点。好，那今天的影片呢就先到这边。如果大家想认识多一点的呢，欢迎在 YouTube 搜寻牛排几分熟。然后如果想认识他们自己私人的 Instagram 的话，可以搜寻李任，是小牛教练，还有滚滚出宫台主纪兆航。那有任何问题呢，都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我是袁盖一，我们下次见，拜拜拜拜。